躺平的一天从美好的早餐开始。四十加两人在上海的老破小里已经躺平一年多了。上一篇创业系列说到，我们因为做视频号接触到了直播行业，但是每月直播至少80小时把我们给劝退了。那本期再来说说自媒体另一个赚钱途径，接广告。说到拍广告视频，估计大家最关心的有以下三点。第一，怎么接单？第二，能赚多少钱？第三，怎么拍？关于怎么接单，那首先就是做好自己的视频内容，然后坐等就行了。一般来说，粉丝超过1000，广告代理商就会通过平台来找你合作，他们会根据博主的内容和风格，选择合适的广告插入在你的日常视频中。像我们之前是做美食视频的，接到餐厅探店和厨房用品的广告会比较多。对于美食博主来说，接广告除了有收入外，还有很多其他的福利。比如餐厅邀请你去免费享用美食，置换一些平时看重但高攀不起的厨具啦，等等等等。但最大的好处是开阔自己的眼界，通过和甲方爸爸的沟通联系，了解到现在市场上最新的资讯，和世界能够继续保持连结。比如前段时间非常火爆的酱香冰淇淋、酱香咖啡狂卖1亿，我们也是因为这次间接目睹了整个过程。第二，就是大家最关心的能赚多少钱，如何给广告报价。价格的高低是由两个因素决定的，一个是和博主做的行业内容强相关，比如做家具博主的报价就是比美食的高很多，因为家具的利润肯定比美食高。但当然啦，家具博主前期的投入也是比较多的，首先一套大房子就劝退很多人。第二个是根据账号的粉丝数、近期的流量以及粉丝的互动等三个变量来考量的，但基础报价一般都是粉丝数的10%，然后再看另外两个变量数据，如果特别优秀的也可以提升报价。所以刚买1000粉的时候，你的价格是很便宜的，多半都是置换类广告，给你免费吃、免费用产品来换你的广告宣传，但就是不给钱。当你到了10000粉，就可以开始谈1000元以上的广告了，但是这个时候就要牵涉到给广告商返点，类似于中介费的这个问题了。至于怎么谈，这个以后再说，和 MCN 公司斗智斗勇的故事里再深聊吧。第三，广告怎么拍？广告商第一个问你要的就是脚本，完成了脚本，可以说一大半的工作就搞定了。记得当初我们刚接广告的时候，拍视频连脚本都不知道要写。三猫作为摄影师，经常和出镜的厨师抠抠我，为了下一个镜头拍什么而争论，非常影响拍摄进度。比如三猫脑中的下个镜头的画面是近景俯拍的，而抠抠我的脑中画面可能是一个远景平拍。多亏 MCM 公司让我们先写一个脚本呈上去给他们看看，才知道脚本是摄影师和出镜者沟通的重要桥梁，从此以后再也没有为了拍摄吵过架了。除了在自己的自媒体视频中软植广告，还有一种更直接的方式，就是直接为产品拍广告。比如某淘旗下的直播平台，那时候做他家的广告真是香啊，除了给的价格比较高之外，他们就只需要广告，并不需要融入你的日常视频内容中，就是说只要选择产品输出你的创意就可以了。很多产品是临时快餐，现成的产品拿来就可以用，还省去了大量做菜的流程。那个时候我们真是乐开了花，可以天马行空的发挥创意，而且拍一条广告有样品免费吃，又有广告费拿，1分钟内的广告视频拍摄速度也比5分钟的美食视频快很多，差点乐不思蜀都不想更新自己的美食视频号了。给大家看看那个时期我们拍的各种沙雕小广告吧。玛莎拉，午饭呢？玛莎拉，晚饭？发生了什么？我再来一口，我也来一口。传说杰克船长带着他的船员前往恐怖的亡灵岛寻找失落的宝藏，途中经历了一番危险与磨难，最终发现了宝藏，但杰克却抱着宝箱溜走了。好嗨哟，感觉人生已经达到了高潮。好嗨哟，听说这里常出现僵尸攻击路人。人类，让我填饱肚子吧。我慌，掏出我的补血神器黑芝麻丸，血槽全满，使出我的必杀技。我
欢迎光临，今晚想喝点什么？最近便利店调酒比较火，给我来两款。果然快乐的日子总是少数的时光，大环境下行，好多产品爸爸也不行了，报价越来越低，成本下降，最后也不需要再拍这些广告视频了，所以我们才撒欢了没半年，这条路也断了。关于创业故事的广告片就说到这里吧，大家对于这个话题还有什么想说的，或者目前初入自媒体行业的小伙伴有什么想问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继续交流啦。好了，那我们继续去躺了，大家下回见。